众大家好，我是张雅琴，欢迎收看今天晚上的年代晚报。在今晚来跟大家报告的三个事件，第一个就是柯文哲在今天经过了两个多小时的延押庭之后呢，确定如大家所预期的是已经延押，而且是延押了两个月。那我们在接下来告诉大家到底延押的理由是什么呢？而在刚刚最新的就是呢，北院方面裁定延押的整个的内容当中，比较特别的一点并没有讲到他确定有所谓的收贿的部分。那但是没有讲到的理由又是什么？因为我们知道呢，在整个的检方呢是讲到说有收贿，所以这里我们要看看关键在哪里。而同样的，今天一共有四个人被约谈。第二个我们要讲到呢，有关于台风的这个部分，风暴袭来，随着整个大家今天吵的话题就是为什么台北市呢要这个可以说呢正常上班上课，他们说很多地方还要整理啊什么的。不过这个事情呢，但是在这里很多有不同的意见。如果我要讲我的意见，我觉得就是如果你说要整理家园呢，就要这样子一个所谓的停班停课的话，你知道一天的损失是多少亿啊？当然这个都是必须要来决定，必须要来面对，这是非常辛苦的。那第三点我们要讲到刘德华这个部分，今天整个延烧开来是一个非常难说明的情形。什么叫做非常难说明的情形？就是刘德华扯到了是不是中共的政协委员。那今天我们年代晚报也去查证了很多的资料，没有看到他是政协委员的资料，但是他有一个就是中共国务院的周遭卫星组织的一个协会，他在里面是当副主席的部分。但是我们等一下也会讲到这个事情。我说唱歌跟他怎么会扯到这个事情？整个事情的演变就在于说，当时台北市拍板太慢，就引起了各种的讨论。施冰花的身份敏感呢？我个人的看法是不至于啦。但是呢，的确是蒋万安要来研究，你要决定要早点决定。好，我们在今天内容当中跟大家来一连串的看，首先是就是柯文哲延押，今天又约谈了四个人，一共有三个证人，一个被告，另外又有台风了吗？好，另外再来告诉大家，今天4:30的时候呢，柯文哲已经被宣布是再度的延押，而且时间是两个月。那很多人就觉得说很奇怪，他过去都是穿黄色的囚服嘛，你看过去这几次9月10号、9月12号、9月18号、10月16号，结果这一次延押庭穿的怎么几乎看不到他的人？他穿了一个深蓝色的，穿了一个深蓝色的有什么样的一个玄机呢？哎，过去我们看到穿深蓝色的包括了谁？包括了彭振声穿的也是深蓝色嘛。另外还有一位就是呢，首传就是郭台铭之前选总统的副手，也就是赖佩霞，今天被约谈。还要告诉大家的就是呢，我们要今天等一下我要来讲一下，感谢台电公司第一线的抢救人员，是我真心的一个现场自己的遭遇。好，我们今天来告诉大家约谈的一共有哪些，除了柯文哲今天出的是延押庭之外，另外还有三个证人当中有一个确定的是台北市建管处的副处长王金堂，另外两个证人也都他们全部被请回了，还有一个被告呢等一下就会送到北检。大家都好奇这个被告到底是谁，神秘哦，神秘的不得了，这被告是谁怎么都没讲，不会是橘子吧？好，我们在今天内容跟大家来挑战的是柯文哲、康小姐还有刘德华。康小姐就是康瑞了哈。那我们先来讲到呢，柯文哲刚刚呢被这个可以说延押，已经确定延押两个月。其实我们之前都跟大家说了嘛，应小薇、沈庆金、彭振声都是延押两个月，所以柯文哲应该就是这样。所以重点跟看点在哪里，就在于说这个所谓的延押获准的这个整个的法官的写法的内容是什么。你可以看到在这里哈，他就说柯文哲除了涉犯贪污治罪条例是最重本刑5年以上之罪，犯罪嫌疑重大。好，他说贪污治罪条例的最重本刑5年以上，那5年以上是什么？我的解读是5年以上徒隶是5年以上，如果是收贿就是7年以上到无期徒刑哦。那他是这样写，另外呢还有按照卷内的事证，目前尚有共犯没有到案，而且有犯罪事实待查机关继续的侦查作为予以厘清，有事实是足以认为他会有湮灭证据，而且勾串犯人之余，湮灭证据就是他的 USB 嘛，对不对？有删掉他的手机，有删掉勾串共犯，这个很特别了。这个是不是勾串橘子？因为他叫橘子，回到台湾又去了日本。还有就是说，现在还有谁？还有他有共犯没有到案？大家就讲共犯没有到案，除了橘子还有谁呢？谁会是他的共犯呢？同样的疑点重重，今天约谈的被告到底是谁呢？好，我们今天内容也要看到的就是他的黄衣变蓝衣。很多人可能会说有没有什么样的玄机啦？我觉得就是衣服嘛，黄色去洗了还没有干嘛，我不知道。
道啦，我倒没有想那么多。但是如果你要进一步想，这也是奇怪了嘞。为什么呢？你看到哦，今天穿蓝色的球衣嘛，之前彭振声还有呢沈庆金，因为光影看起来像黑色，其实都是一样，是深蓝色。这个都是彭振声啊，沈庆金有穿这个衣服。还有我们要告诉大家，今天说柯文哲要求富邦的独董要回捐700万的薪水给民众党跟柯文哲，给民众党跟柯文哲价格不一样哦，有个是700万，有个500万。因为你知道台北市政府可以指定你在富邦里面当独董，有三个人他可以指定。之前端木政就有啊，端木政没有说500万，端木政是说我有薪水要回捐，结果就引起哗然嘛。所以这个事情又被人家讲出来了，大家说那到底这些钱是在什么地方呢？好，那我另外再来告诉大家，我就说柯文哲每次跟我们讲青年勤政爱乡土，很多人都说堆心瓜。为什么说哎，你大家说你说哦，你好像就是会很清廉，结果你是怎样？你今天呢也许说刚刚说检方没有直接，法院没有直接说你收贿，他可能有很谨慎的证据，跟检方不一样。检方在提起这一次的严押的时候，检方的声明内容有说收贿，但是刚刚法院裁下来的没有说，因为他需要更多的市政。但是我们要说的，在这个事情当中，那你柯文哲说好的清廉勤政爱乡土到底在哪里？我第一个清廉我就不相信呐、啊，对不对？又拿人家字画，对不对？今天又说跟人家喝红酒，喂 boy 啊，红酒没有事啦。但是问题是你跟沈静静喝了红酒，你们到底在瞧什么事情？好，我们来看一下康瑞的部分。康瑞的部分呢，他是在昨天6:40在云林县的麦寮乡出海，然后呢，昨天晚上8点竟然甩尾90度。你知道他这样甩尾90度，他这样出海，你不这样子过去不就得了吗？他就这样夺过来。所以你知道昨天晚上哈，还好刘德华演唱会没有办，因为昨天晚上我下班的时候是10点多，哎，路上还是有风，哎，我觉得真的不是说走了吗？怎么会这样子？就是因为这样子一个情形，然后今天上班才会造成一阵混乱的状况。我说才会有很多人说我路上都是树啊什么的啊。其实这个甩尾以后，半个台湾都是在警戒区当中。好，那我们今天呢，当然还要告诉大家，我们有独家的报道，前进到花莲、台东还有高雄的山区。那另外一点，我刚说要来挑战一下刘德华的话题，因为刘德华的话题今天在立法院变成说他是中国政协委员。哎，其实说真的哈，我过去我看到的新闻里面，我印象中好像刘德华也有参加一些中国的类似好像的活动，然后有讲到说我第一次可以以香港人的身份说我是中国人啊，无为不为哈那种。那说实在他讲这个话也没有错嘛，他本来就香港人，香港人回归以后不就是中国的吗？但是我现在要讲这个事情，他这个组织是什么组织？他这个组织哈，我们查了一下，他没有当这个中国政协的资料，因为中国政协里面的名单没有他。但是名单里面有谁？有成龙，然后呢刘德华当的是中国影协副主席。中国影协副主席那是什么职务呢？因为这个中国影协它本身就跟国务院有关，然后他之前的这个前任的这个副主席是成龙，成龙呢他本身就是中国政协委员，然后呢再来看到像是演员巩俐哈，他也是中国政协委员。那我们再来看到在这里面，我们回到这里，刘德华是第11届的副主席，成龙是第11届的副主席，哎，他写错了啦，他是这个以后再来他是前任，然后再来第一任的主席哦，就叫做杨汉生，杨汉生担任过中华人民共和国国务院总理办公室的副主任，也就是说是又红又专的人才能够当上这个中国电影家协会副主席。好了，那我讲的内容就是这个。但是呢，我的评论是什么？我觉得这事情我这样讲，我觉得艺人哦扯到中国就是真的是啦，现实所致啊，现实所致。就大家今天喜欢听他的歌，听他的歌。如果今天刘德华有一天讲了大家不爱听的话，我们可以去批评他。他到目前为止，他必须跟中国表态他是中国人。但是有一些人怀疑说，哎，你这样怎么找了一个中国这个又红又专里面的中国电影协会的副主席来台湾唱歌？那如果你要这样讲的话，那这个例子也不少。但是我真的觉得，不是我帮刘德华说话，而是说他是香港人呐、啊，你叫他干嘛、啊？多可怜呐、啊！香港被中国弄到什么地步？你要不就抓去关，你要不就逃亡到台湾跟英国，你要不就必须像华仔一样表示效忠。刘德华有没有错？我觉得错的是中国，这是我的评论。
中国共产党。好，我们来告诉大家，今天不分蓝绿的，你怎么看？你怎么看？我们有独家的报道，就是说哦，真的是有人要飞到哪里去？要飞回台湾飞不成，飞到新加坡？那到底怎么样的一个转折？另一方面，又有一个台风形成吗？是在菲律宾附近，可能是在下个礼拜，我们要看一下。还要告诉大家，今天我们独家的报道就要来看到呢，美国纽约的对于这次倒数五天的美国大选。FAPA 也就是台湾人公共事务协会，他们怎么样来看这次的美国大选？还要告诉您的就是我们讲到的柯文哲，他呢每个礼拜的 YT YouTube 都还更新哎，可是你知道吗？他的声量是这样嘟往下走，声量根本就是不行嘛。好，我们今天呢要告诉大家这个内容，首先来看到的是什么？我们首先看到的就是在这里北院呢裁定柯文哲延押两个月，柯文哲延押获准，这是我们之前一开始我就跟大家说，他一定是裁定会延押的。但是场外有小草，小草他们说大概不到十五个人，还有金华城的会计啊，也就是陈慧琳驳斥捐款，我真的快昏倒了。《镜周刊》不是说有十八笔的捐款是微晶集团的吗？之前中工的副总说不是我，然后呢，隔了两天，这个陈慧琳也说不是我，我就觉得陈慧琳你要不要一起讲？怎么会延后讲说不是？是他，那到底怎么回事？同名同姓吗？那我们先来告诉大家，今天裁定延押之后，民众党说支持就是看到辩护律师要提抗告，真的要提抗告吗？当时柯文哲他就说我不要抗告，但是呢，民众党说不抗告要关到什么时候？那现在又讲说要支持辩护律师提抗告，是不是真的抗告？还有待观察。柯文哲延押庭今天早上九点多开庭询问，在中午十二点结束，柯文哲待在北院候审室等候，一直到下午四点三十分裁定柯文哲继续的延押。那今天现场呢，也有一个被告跟三个证人，这里面非常神秘兮兮的。那确定当中的有一个可以说是证人，就是台北市建管处的副处长，也就是王金堂哈。那北检就说柯文哲为什么他在这个事件当中要延押？他说他涉犯贪污治罪条例、违背职务、收贿图利等罪。哦，这里有讲到收贿了，所以我们刚看到呢，在这里是北检的说法。然后这个案子重要的关系人徐芷瑜现在仍然滞留在境外，而且呢，有被告于市长的时候呢，就属跟相关的证人都没有传唤到案。那你可以看到，今天柯文哲下来就很奇特哦，他不是直接走跟过去一样，他靠着边边走，靠着墙壁走，所以大家根本拍不到。你看上面还有个墙壁遮住，大家拍不到他脸部的表情。我觉得这点是很奇怪，他过去不会这样子，那为什么这样子？来，延押的理由更详细的哈，涉犯贪污治罪条例，最重本刑五年以上。犯罪嫌疑重大，目前还有共犯未到案，还有有事实足以认证他有湮灭证据、勾串犯人证人。好，就是我们看到的今天的这么一个发展。当然在这里我刚刚讲说金华城的会计就是十八笔，之前否认的是这个是这个高先生高明宏，现在否认的是这个陈慧琳，所以这十八笔是没有的吗？那请问是谁捐给柯文哲一共九笔，每一笔都是一万，只有一个两万，全部都是 cash， Who is she？ 到底是谁？这个事情真的非常的奇怪嘛。好，我们在今天内容呢还要来告诉大家的就是今天呢可以说不分蓝绿的你怎么看之外，还有要讲的就是刘德华的妻子在今天现身了，以及七年这次台北盆地的台风是七年来最大的台风，为什么？什么叫角雨流？我们要看看阻尼器，以及柯文哲红酒搞小金库，哎，我真的觉得他当市长的时候就搞小金库，怎么可以这样搞啊？太扯了。还有呢，今天再来看到呢，就是傅昆萁今天可以说立法院提出了这个行政院提出了预算以后，傅昆萁拍桌拍了六次，郭姓良第一审被囚刑十三年，以及今天还有一个重复中奖的事情又来了。我真的晓得这重复中奖的又来一个，这个人好厉害，反正在全台湾有四个抽奖他都有抽中。好，我们来看到在今天的内容要跟大家讲之前，我刚说我要感谢台电的第一线的抢修人员。我知道现在停电很痛苦，我昨天录完影 回到家十点多，晚上十点多，然后呢因为停电，因为路上树倒，我想啊，树倒糟糕了，而且那路上真的啦，的确就是要像亡命关头这样开车，因为树倒在树上，很大的树都倒，给我们一个启示是什么？你看到树大没有用啊，你要稳啊，民众党也要有这个启示啊，你不要以为你是第三大党什么无微博，那个风力来树就倒，你知道吗？就是那么大的树都倒。那我就在想，哎，要不要打电话请跟台电说我们这里停电来，后来就觉得说晚上十一点怎么打电话，那么黑，天那么黑，树那么多，那个树要先锯掉它才能够复电呢。
而且我电话还打不出去，我就想算了，我觉得如果早上能够十点能够来电就非常高兴了，可以怎么样啊，但是没想到凌晨两点半的时候电来了，凌晨两点半电来的时候，我真的觉得真的几乎跳起来，我真的觉得太感动。你要想他要怎么把树给锯开，然后怎么样再去复电，所以我要谢谢台电的人员。我今天有看到也有山区的孤岛市的山区的乡这个所谓部落说，我们已经好几天没有电了。我知道大家都很辛苦，但是我真的要讲台电人员很辛苦，你们的努力大家都看得到，非常感谢。好，我们来看到在今天呢，跟大家讲包括了柯文哲。他呢判延押两个月，还有康瑞甩尾九十度。康瑞甩尾九十度，今天要看到几个现象，就是蒋万安对于所谓大家说是月数上课上班，他怎么说？另外，刘德华扯到中共中邪的这么一个部分，还有刘德华的妻子今天现身了哦，第一次看到他，以及星宇啊被停飞说到底怎么回事？因为昨天说是超限了啊，那个机翼这样子降，但是降下来是很不容易。但是民航局有个最新的调查，以及赖清德总统会访问土瓦鲁吗？另外，美选倒数五天了，我们要看看呢。今天哇 ，Jennifer Lopez 来了，她在挺的是贺锦丽。好，我们来看到在今天的新闻重点，这件新闻重点当中要跟大家讲的，柯文哲在今天呢，如大家预期的，就是会延押两个月。那延押两个月怎么办？那民众党要选党主席吗？没有，现在出现了卡黄国昌之说，不用不用选，再继续请假。哎，那也倒是个方法。我们来看到今天的报道。好，我们首先来看到呢，在今天这个内容当中啊，就是延押两个月，以及康瑞重创北部，尤其台北市，以及柯文哲案子，今天再传三个证人跟一个被告。金报十一月一号，金报十一月一号呢，要看到康瑞昨天晚上的大甩尾九十度。第一个，台北上班像障碍赛被骂翻了；第二个，柯文哲穿蓝衣服很怪哦；第三个，星宇跟华航，尤其是华航在这里呢，传出来有所谓的地勤人员下跪，他说不是下跪，是蹲在那个地方。但我就问，商务舱了不起哦，对不对？人家降落下来谁愿意嘛，谁愿意嘛。那我来看一下，看这个图，这个图你可以看到的就是这个康瑞的这么一个走向，本来是这样过去，但突然的北转，突然这样子切过去。昨天晚上六点四十在云林县的麦寮乡出海，八点的时候竟然甩尾九十度，半个台湾就在警戒区。他如果直接切过去还不会那么严重，直接离开嘛。所以他呢整个是十一点三十分解除陆警，下午的两点三十分才解除海警。那康瑞在马祖的北北东方大概300公里的地方，它已经变成青苔了。七级的暴风半径本来是大概320公里，现在只剩下120公里。提醒大家，五个地方有超大豪雨哦，苗栗、台中、南投、嘉义、高雄。你知道之前花莲一天就1200毫米，接下来就是这几个地方特别的重要。台北市跳树上班被骂翻，因为呢，台北市的树倒将近2000个树，有1972个，怎么上班上绝？但是蒋万安说，大概在上午八点三十分到九点左右，公务局就划定了主要的交通干道，大概150多条，已经恢复了八成。但是台铁北回线今天停驶，所以有些人如果要住在宜兰要过来的，当然就没有办法上班。台北市是九年最猛的，因为十一级风吹了五个小时。内湖文德路48岁的机车骑士被电线杆不幸砸死，松山的延寿街的铁皮屋屋顶整个卡路，还有呢捷运文湖线掉落大块的铁皮，今天赶快再抢修。好，我们看完这个就要来看到这些灾情之外，就是柯文哲的部分。柯文哲的部分对于他自己来讲，延押两个月也是一个灾情。为什么？表示你有更多的人要约谈。我先跟他讲，下个礼拜开始可能会陆续约谈的哈，包括了黄珊珊，包括了就是李文宗，也包括了人在日本的橘子，因为传出来橘子已经被锁定了，应该就会回到台湾。你可以看到柯文哲今天穿的蓝色的衣服跟过去黄色不一样，因为他贴着墙壁走，大家根本拍不到他的脸，好，就变成这样很奇怪的一个画面哦。整个呢开庭历时2小时23分，是在12点04分结束，下午4点半宣布延押获准。刚刚讲到理由了，就是说你是所谓贪污治罪条例本刑最重是5年以上的这个罪，现在还有共犯，而且你有事
实族人有湮灭证据，勾串这个相关的共犯证人。然后呢，北检外面就有小草号召啊，说要放人。然后零星几个，有人说大概15个左右，昨天还在网络号召要去啊，结果今天因为现场没有合法集会，就被警方举牌驱离。所以我刚讲呢，内幕就是橘子联络上要回来，传下个礼拜可能会约谈黄珊珊，但是呢，现在就说又要卡黄国昌，因为泰报的报道，中央委员就运作说，柯文哲再请这样3个月就不用来改选所谓的代理主席了。那赖佩霞为什么被约谈呢？因为他之前被曝没有执照做心理咨商嘛，今天9点被约谈，被约谈只说谢谢大家，侦讯1小时30分就请回。但是呢，其实他之前台北市卫生局1月3号已经开罚他3万元了。好，另外我们再来告诉大家，在今天引起瞩目的，我先讲说刘德华这个事情哈，怎么会演变成为扯到中共的政协哈？这个事情最主要的原因就是说，因为台北市政府延迟搞了19个小时，才告诉这些歌迷说我不办了，对不对？那议员简淑培就说蒋万安不敢得罪中国政协刘德华，就甩锅给北捷跟主办单位。那民进党立委王定宇就说，刘德华是媚共艺人，演唱会不如啊，这个人民基本安全重要。但是陆委会的主委邱垂正今天就说，刘德华并没有伤害台湾的言论，所以他的演唱是跟一般人一样都是准的。那刘德华他其实他没有担任这个中国政协，至少我们找的所有资料没有。然后刘德华今年1月起担任中共影协副主席，中国电影家协会是1947年成型的，是中共的民间卫星团体。成龙曾经担任2任副主席，刘德华也曾经在2022年香港回归25周年接受新华社官方媒体新华社访问，说真正可以由一个香港人的身份跟大家说我是中国人了。还有另外一个人挺他，真的是来乱。新党台北市议员侯汉廷发文力挺刘德华，说你根本就不应该取消演唱会啊，干嘛干嘛，列了5点理由。但是侯汉廷在2014年他有涉共谍案被起诉，2022年8月是无罪来确定。好，今天还要告诉大家，赖清德总统今天在一个台北旅游展的开幕啊，传出是不是要访问土瓦鲁呢？他今天参加台北国际旅展说啊，在土瓦鲁就像天堂一样，大家可以多去看看。那外交部之前有说会规划，就跟大家说了哈。来，今天选战倒数5天 ，Jennifer Lopez 他跟贺锦丽在拉斯维加斯，他说我是波多黎各人，我在这里出生。为什么这样讲？因为之前就是有川普的支持者说波多黎各人上面就是垃圾岛，他们就是垃圾，所以这个事情引起轩然大波嘛。那拜登又失言说你川粉才是垃圾，但我们另外看到川普在 Arizona 跟小罗伯甘乃迪同台，小罗伯甘乃迪本来是民主党的倒戈到川普这边，还有川普竟然要告 CBS 哥伦比亚广播公司，他说你的60分钟的新闻节目里面的访问贺锦丽根本就是塑造他好的形象，这不是事实，还要索赔100亿美元，台币大概是3200亿元，而且说我当选总统，我就要把你 CBS 的执照都给撤掉。辛普森家庭在2000年有一个节目，说有一个通往未来的巴特，这个主角 Lisa Simpson 成为美国第一位异性恋的女总统，穿衣服是这样，紫色珍珠。他们说跟贺锦丽的紫色珍珠不就一模一样，跟副总统就职典礼上的一模一样，所以有人说是不是未来他就是可以当上美国总统？传言非常多了。我们来看一连串的报道，先看柯文哲今天严压获准，抵达北院，一路从40分开庭到中午12点03分，总共历时2个小时又23分钟。北院也在下午4点半公布裁定。所以今天严压获准，我接着往下看，大家看到3个面向，哪3个面向？第一个就是柯文哲严压的理由，其实跟其他应小薇、沈庆金都一样，就是说你还有证人在外面，而且呢可能会勾串。那柯文哲是所谓的过去当市长的旧部署，所以大家说是谁呢？黄珊珊是部署嘛？蔡碧如是部署嘛？橘子也是部署，是这3个人吗？另外我们再来看到呢，柯文哲这次严压之后将会有大规模的约谈，不过在这里金流的部分，记不记得就是《镜周刊》有说有这么一个18笔的，就是呢威金集团透过2个人给的这个政治现金，请摄影大哥可以 close up 一点，这个地方你可以看到，他说呢是中共的保全经理高明宏，就有这些啊，当中还包括了给黄珊珊，然后还有金华城的会计陈慧玲，这里呢一共九笔啊，你有大一点的字，非常感谢哈、哦。好，在这个地方哈，他就是给这个全部是 cash 啊，就是给这个柯文哲，可是每一笔是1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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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2万。很奇怪的是，昨天我们跟大家报道说，高明宏说啊，不是我，
对不对？同名同姓啊，今天又是陈慧琳说啊，不是我，奇怪了，你们为什么不第一时刻否认呢？而且黄珊珊第一时刻也没有否认呢、啊，也没有否认说给我的那个人不是高明宏。但是呢，黄珊珊除了这个之外，他另外有20万是来自于中工机械那个部分，跟这个18笔是没有关联的。那我们再来看到陈慧琳是发声明驳斥，而且说他从来没有以任何形式拨款给特定的政党或立委候选人，他的说法完全跟高明宏完全一模一样嘛，哈。第二个我们要来看到的是什么呢？就是在这里我们讲到的就是有关于柯文哲的这么一个部分哈。你可以看到柯文哲这个部分就被人家爆出来说他跟沈庆金的关系是什么，除了所谓沈庆金在2018年9月有送他字画之外，现在就说两个人在一起会喝红酒。但是呢，你看到的就是谁，柯文哲之前的幕僚吴静怡说不是喝红酒啦，沈庆金哦，他喜欢喝白酒，他是为了柯文哲帮他选红酒，而且呢地点也是柯文哲选，最重要就是一个理由，标案子。吴静怡说柯文哲指定李文宗担任威金集团的窗口，在威金总部或陶朱引援，李文宗都能够直接去谈事情，所以他是真正的 key man。 2018年9月不是就是说呢，他说送这个柯文哲字画根本就是贪婪的开始。好，我们再来看到柯文哲怎么会在市长任内做小金库呢？你记不记得2022年10月1号谢国梁捐200万现金，他承认了。然后呢，在几天之后，10月14号木可就成立了。所以木可成立是不是要接收，把这个所谓的钱转到木可，木可再转出来呢？还没结束，2022年11月1号小沈1500，这1500万，第二天11月2号众望基金会就成立了。那众望基金会是不是又要把这个钱转到哪里去？而众望基金会的负责人就是李文宗，哎，所以我跟大家讲，李文宗这整个事情哦，因为这个小金库还有牵涉到钱的，下个礼拜传出要约谈李文宗，我一点都不意外。但是我意外的是什么？我意外的是今天已经在昨天串联说，大家要去这个等于是今天要讲到严审啊、严押的现场，要去力挺柯文哲，小草就去了15个人，哎，怎么会这样子呢？但是也是很有诚意啦，因为台风刚刚过嘛。我们看一下报道。声明对于北院裁定严押感到遗憾且愤怒，指出柯文哲已经被收押禁见2个月，但检方却迟迟提不出足够证据起诉，反倒不断发生媒体办案，根本就是在伤害柯文哲、民众党与台湾司法。更强调将提出抗告，寻求表示他们会尊重律师的看法，而且说呢就要来提出抗告。但是大家可以观察的是，最后会不会抗告？因为你一旦抗告的话，就是法官判决，如果你抗告不成，他就会有一堆资料写在抗告书的排定结果当中。上一次柯文哲就被写出来说他给多少钱给陈佩琪，陈佩琪去 ATM， 上一次就讲出来一头拉骨，包括你一个小时不开门是在干嘛。所以我觉得柯文哲应该不会提抗告。另一方面我们再来讲到呢，这次这个小心甩尾90度、啊、昨天呢红台位非常的大，你看到竹北这个大楼不是说呢24层楼高嘛，在这个地方是在20楼高，24层楼的豪宅，这个20楼怎么会有这么多人，10个人全部要拉住那个玻璃啊，因为大家都爱漂亮，阳台用玻璃做，玻璃砍不了那个强风啦，结果10几级的强风一下子差一点就掉下来。今天他们在现场怎么说？他们说我们就是怕那个等于是这个阳台哈整个飞掉了，现在没事了，我们要把相关的部分给拆了。其实在这个信义区台北市也是一样，有人就 PO 了28秒的影片，真的非常的恐怖啊，差一点人都飞出去了。我们来看，拉住玻璃其实也是个危险的动作。它的点只有下面的点跟左右边，应该是4个点啦。好、那几个点如果松开完了以后，它怎么做可能会被往下拉。对，所以其实也蛮危险的。好，我们来看到呢，现在就发现是蛮危险的。那现在他会把相关的部分把它拆掉，然后再来做一个加强的部分。那另外我们看到在台北市，大家就说哇，台北市怎么会这么严重？7年来最为大的这么一个台风。那这个台风呢，其实就是在昨天晚上哈，也是风强雨大。那今天早上大家要正常上班上课，就出现了炸锅的这个情形。你可以看到在这里啊，就是呢台北市鹿岛的树大概有将近2000棵，然后就灌进了这个等于是蒋万安的脸书啊，就说你这样叫我们要去上班，像是跳树障碍赛。蒋万安说，其实都已经80%都已经完成了相关的恢复了。但是你看到这里面多惨，文湖的这个文德路啊，就是有48岁的机车骑士，不幸被电线杆就这样子砸死。然后松山延寿街的铁皮屋整个卡在屋顶当中，信义区也是如此哦。信义区像星光的 A9 招牌倒下来，变成三月变穿越，然后再来知名的运动品牌概念店，整个铁门消失了，还有
附近的这个老宅的这个房子全部的树都倒成一堆，这些的确是在路上非常的困难，所以今天就引爆了，大家说那到底我要不要再有一天来做一个修复假。好，这个当然今天看到，看看蒋万安怎么回答。我们先看台北市的部分。白色巨型铁皮掉落在地面，硬生生把停车格中的汽车及机车全部都压垮在地，满满的倒地机车，而且全部都毁损严重，车头毁损的毁损，各样零件散落在地，场景相当混乱。这也是台北市大安区光复南路受到康瑞台风侵袭，导致全台各地灾情不断，其中北市地区全都很有感。巨大拟真可颂坐落在满目疮痍的道路中央，一旁还有吹倒的三角锥，形成巨大对比。31号北市吹起高达11级的强阵风，造成各地灾情不断传出。好，我们来看到呢，在这里这么一个状况哦，真的是相当惊人。我们再看那学生们怎么上课。不敌前一晚的狂风暴雨，福远街整条路上好几棵大树应声倒塌在地，满地碎片，还散落着招牌铁条。康瑞台风肆虐过后呢，1号台北市正常上班上课。不过，其实台北市多处路段呢都发生这个大树连根拔起倒在路中间，阻断交通的情况。我转过来我也愣一下啊，所以我一定要牵过去，要不然我也不知道要怎么绕过去。家门那边树就砍倒，然后我直接想说这真的可以上课吗？一旁停放的轿车被路树狠狠砸烂，车主看到都傻眼了，整个街道拉起封锁线，但台北市可不止这一处惨兮兮。台北市议会旁的马路上全是掉落的树枝树叶，机车在里面卡得动弹不得，其实好傻眼，求助无门，只好拿起工具自己处理。整个树好，我们来看到呢，整个都是这样树倒下来。我们看蒋万安的说法，没有做，确实不管是风力雨势都已经大幅下降，所以也没有达到停班课的标准，所以就是依照这样的原则啊，我们也跟四县市共同讨论，大家恢复正常上班课。好，我们来看到呢，就是台风来袭，因为这次的风实在是太强大。你知道，光是我们说兰屿有17级风，对不对？那你想桃园的上空，就是说我们讲这个飞机要降下来，到底风有多大？就出现了要降落的时候，我必须讲，前提是我觉得不管是新宇也好，华航也好，或者另外的库航也好，他们能够安全降落，都是阿弥陀佛，都是 God bless。那现在大家是在检讨说，哎，到底有没有什么问题？就是为了未来的安全。但是我们先讲的就是新宇的部分。新宇的部分，新宇航空它的班机昨天下午5:30要降落桃园机场，因为康瑞强风弹跳了一下，然后有人目击说好像左机翼是不是差一点触地，所幸重飞之后顺利的降落。但是民航局今天就调查说，你落地之后检查发现你是超限，超限是什么意思？是不是限重啊？他就讲超限，然后呢，现在已经要求这个飞机是停飞要调查，而且呢，这个驾驶也必须要停止他的任务派遣，这是蛮重的，就是要调查到底怎么回事。第二个，那华航的部分，今天传出来就华航的班机从胡志明飞到台北的班机传出来说，在桃园机场3度降落失败，只好转降到高雄机场，就商务舱的旅客暴走嘛，就地勤人员上飞机去跟他说明的时候，就被人家说他是下跪，这个真的炸开了，你知道吗？但有人说法就是说，我是觉得有错就改，真的没必要下跪。但是后来华航说根本不是下跪，因为你知道吗？因为华航也好，或航空公司也好，其实你知道，你坐过飞机都知道，不一定要坐商务舱。他们跟你讲话的时候，因为他们以客为尊，他不会高高在那里跟你讲话，他会蹲下来跟你讲话。那蹲下来的时候，怎么个蹲法？每个人不一样，所以他们就说是下跪，其实不是，他就是蹲。华航说，地勤人员是用蹲姿靠近旅客，说明航班的状况。那乘客就有同机乘客说，哎，华航机师技术是100分呢。然后网友就炸锅说，你商务舱了不起哦，能够平安降落就已经很感恩了，到底在那边吵什么东西啊？那我们现在就来看看呢这个事件。桃园的航班更是出现降落3次通通都失败的情况，还得先停留在高雄小港机场加油，再飞回台北。对此华航回应，部分航班依场站起降标准启动备降计划，空勤人员也竭力服务，以蹲姿靠近旅客说明航班状况。我们来看到呢，在这里大家看到的就是在有关于花莲的部分，花莲这次呢灾情可以说是非常的严重哦。你可以看到，因为降雨太严重，独家的内容，花莲玉里有民宅直接被土石淹，民众只能够爬上屋顶来逃生。另一方面呢，我们刚刚讲这个阳台之外，还要看到的就是花莲的灾情，除了玉里之外，还包括了相关的交通，包括了我们讲到的隧道，也都是在抢通的过程。独家报道。到了那边，哇，
滚滚泥流不断冲刷，整条马路被水淹没。这是花莲玉里，碰到水，两个老人家真的没有帮我。望着家园，眼泪就要落下来。搬来玉里超过一家子，家被康瑞台风吹得破碎。往街上看，满地家具、铁皮，还有柜子，连同墙面崩坏倒地。康瑞台风东部登陆花莲玉里，如同电影《明天过后》，满目疮痍。台风好恐怖啊！更有民众的家被附近新建大楼飞来的鹰架砸毁，破了一个大洞。好，我们来看到的就是这样的一个情形哈。但另一方面呢，我们还来告诉大家，今天的新闻当中还包括了相关的这么一个部分哈。你可以看到呢，就是天王刘德华今天晚上呢7:30就要在小巨蛋来开唱了。但是呢，这个开唱的过程当中，包括了妻子也出现。那我接下来往下看的，除了刘德华这个事情之外呢，还包括了就是今天我们在立法院啊，就是有关于预算的部分，行政院提出来，但是傅昆萁却拍桌子拍了6次。首先来看到刘德华，他呢就是昨天遇到了昨天那场取消，但是在礼拜六的中午哦要来进行补唱，12点补唱，10:30就开放粉丝入场。这是刘德华的妻子啊，也就是呢在这当中呢现身朱丽倩。那朱丽倩呢在饭店门口啊忙进忙出来帮忙。那我今天跟大家讲一下，为什么大家说这次的康瑞台风对于台北来讲可以说是讲到了说一定是7年来最严重，因为他是。主要的原因是什么？就是解释说它有个学术叫做角雨流。角雨流就是当时台风在彰化外海嘛，北部是吹的这么一个东南风，然后呢就是强风就撞上了东北角的这个相关的这么一个等于是山区，就被迫要绕路转向，所有的东南风都合流之后一转向之后呢就进到了台北盆地，所以台北盆地北海岸跟宜兰北侧的陆地都很严重，就这样一个情形。所以你会知道说哇，为什么台北风这么大，就是这样的一个状况的。那你看呢，在这里呢，台北11级风，所以101在87到92楼当中有个巨大阻尼器晃了33秒，老外都说太恐怖了。但它最大的记录是2015年8月8号苏迪勒台风的13级，它当时左右摇摆了100公分。好，我们再来看到今天立法院啊，在大家说呢，重新再讲这个预算，结果呢，大家关键的就是说，因为高金素梅说，你这个原民的所谓的禁法补偿哦，要给我6万，但是。你知道现在呢法律看到的预算书是每公顷3万，就是21亿，高金素梅要每年每公顷6万，你预算要编42亿。那今天我们看到他多编了7亿，是28亿，还不够。可是卓荣泰院长就说，如果朝野政党获得共识，行政院可以考量适当的方式寻求资金来源，我可以给你，但我们总预算要让他做嘛。可是今天你可以看到的就是傅昆萁就在现场拍桌子拍了6次，就骂了以后呢，卓荣泰就说你不可以这样子啊，你这样讲话我相信连韩院长都是没有办法接受的。好，我们今天再来告诉大家，郭姓良呢，他就是台南市的前议长，他跟安南区的电西里长高进健，他可以说利用这个职务之便跟厂商索贿1300万，在今天一审可以说呢是判刑，那13年，两个人的不法所得各自650万都要没收。大谷祥平脾气这么好，怎么生气了？因为他遇到的对方是富士电视，富士电视台报道过他的豪宅，使得他的整个隐私曝光。哎，今天他本来很开心，哎，一听到说他是富士电视台，马上臭脸转头走人。我们的报道先从今天刘德华现身开始。刘德华也在 IG 释出彩排照，拍下刘德华站在巨王灯下的侧影。照片曝光后，想必也让粉丝更期待接下来的演唱会。记者综合报道。好，我们。我本人将来无用我的职务来收取到任何一角银。在1分钟就回来告诉大家的，包括了我们有来自美国纽约有关于美国大选的独家报道，还要告诉大家，当你在飞航当中遇到了问题该怎么办，我们也有独家的报道，马上回来。好，欢迎回到现场，我们来告诉大家，好，今天有个消息，昨天从国外回台的旅客受到波及，库航有个班机从东京回桃园，结果呢重飞了5次转降新加坡，结果在这里呢竟然他们还帮他改11月2号从新加坡飞往桃园，提供了2晚的饭店住宿跟3餐，他们说真的是不错，一个库航的这么一个概念哈。另一方面呢，美国大选倒数5天，我们在纽约呢独家访问长期促进国际关注台湾议题的台湾人公共事务协会FAPA，对于这个
说法呢，包括了当中的执行长 Annie 怎么说？他说最后呢，不管是贼胜出，美国都会持续的保卫台湾的民主，而且对抗整个威权的中国的政策。我们看以下的报道。今年在8月19号的时候，美国民主党通过2024年版本的政纲，在这个版本里面，他们不禁提起了台湾关系法。他们同时间也首度纳入了6项保证。虽然说共和党在2024年的随着两岸关系紧张加剧，台湾在美国外交政策中扮演的角色越来越重要。不论是民主党还是共和党的候选人，都应该要面对台湾在维护区域安全与稳定中扮演的关键角色。记者刘婷瑜纽约采访报道。好，我们另外呢再来看到的广州回来要告诉大家，今天柯文哲宣判是延押2个月，还有约谈4个人，马上回来。回到现场呢，我们来看到呢，在今天你可以看到的《年代晚报》11月1号的新闻焦点，比较特别的就是柯文哲今天可以说延押庭确定获准要延押2个月。另一方面，金华城的会计陈慧玲驳斥，那是8笔当中的9笔是他捐的钱。另一方面呢，就是柯文哲他还是更新他的 YouTube， 可是他的观看人数是一再的往下掉，大不如前。我们交给记者刘松林告诉我们，是的。柯文哲因为金华城案遭到羁押禁见，台北地方法院下午裁定检方申请延长羁押获准。如果不提抗告的话，柯文哲的羁押期将从下周二11月5号接续起算，一直要押到明年的1月4号，也就是说他得在台北看守所里面跨年了。那么检方申请这个内容，我们进广告之后回到现场，到明年1月4号。现场我们来看一下，台积电今天跌5块，收在1025元，它一度有跌到1000块以下。再来看到高雄、桃园、澄孤岛，我们明天见。